我们要将爱情进行到底。你骗人！你别管。老佛爷，您这是在逼我！我就想知道还能不能回去。你站在那干嘛呢？完全没有表现力。你一旦站在舞台上，你必须更加敏感，否则的话，您就是一个念词儿的小机器人。这个将就不了，没法拍，根本不行。